供专业建议给您。不管你是要买沙发、大门、别人台、地方、马桶、床垫、衣品，不管是进口品牌、国产品牌、东南亚品牌、虾皮淘宝货，还是想要直接找 MIP 工厂定制，甚至问材质、使用方式、实用性，还是要询问如何后续保养维修，品牌是否有保护，店家服务。家具小白免费线上咨询，也能协助进口国产甚至工厂购买。私讯本专或 Line 找杨师傅。